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都说金星是凭借着手撕别人才火起来的，他作为一个现代舞蹈家，没能凭借着舞蹈大火转行成了一个脱口秀的主持，凭一张嘴有了名气。而且能够大红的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特点，毒舌就是的他红的理由。他经常手撕明星，话题第一女王范冰冰就被金星看中了。他为了提高自己的知名度，博观众们的眼球，就把范冰冰提出来溜了一遍又一遍。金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第一次向范冰冰开火，说她坦心一个。看见偶像被骂，粉丝按耐不住怒气就对金星开炮。金星可不是好欺负的人，发微博手撕冰冰粉丝，毫不畏惧。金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金星范冰冰的演技不好，讽刺他整天就知道牛阵马阵。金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金星干一票大的，直接说范冰冰是个狐狸精。要知道范冰冰虽然在网络上被很多人骂，但是她从来没有破坏过别人的感情。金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蹭蹭热度也就够了，这种空口无凭的话也乱说。于是范冰冰就火了，抱着她家的亲亲小猫就去了宠物医院，并且发了一篇微博配文，淡淡的忧伤。金星对范冰冰开骂战，范爷不甘示弱，反击够狠。而配图就是给猫做绝育手术，这样的反击虽然很损蛋，是让粉丝大快人心。网友的笑言这是金星的痛楚。郭富城不否认结婚传闻，要规划自己的人生大事。据台湾媒体3月26日报道，51岁天王郭富城程程与28岁内地女友方圆 Moker 相差23岁的恋情经传将修成正果。有网友称其下月将到香港参加表妹婚礼，新郎官就是程程。对此他经纪人小美回，这个规划在今年内发生的机会也有的，而且也都是时候了。郭富城在3月25日也亲对香港媒体透露，结婚是人生另一页，我一直有说要规划一下自己的人生大事，没否认计划结婚。据悉因为他妈妈年纪大了，希望早娶媳妇好抱金孙，所以程程与女友决定下半年结婚，但他婚礼希望低调进行，一切从简。娱乐圈好姐妹马蓉与闺蜜竟约好一起出轨。关于马蓉出轨经纪人的离婚案已经过去大半年，但由于取证困难一直没有宣判。正当大家逐渐淡化的时候，第一狗仔卓伟又通过微博爆料出王宝强马蓉离婚案的事，即女主转移财产180箱，财产中的100箱不知所踪，同时带孩子消失。这次的女主竟是马蓉的闺蜜好友王丽君，男方为著名演员刘斌，双方相差20岁之多。娱乐圈中有一些明星虽然是多年的好闺蜜，却十分低调却鲜为人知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马蓉与闺蜜合影，王丽君可谓的闺蜜马蓉的真传，秘密转移财产，带孩子消失，还反告男方家暴，与马蓉的套路如出一辙。有据全明星探透露，王丽君和马蓉为多年的好友，曾一起租住在团结湖的一套两居室内多年。马蓉出轨案爆出后，一直和王丽君住在一起，因马蓉不方便露面，一直是王丽君买菜做饭帮忙照顾孩子。刘斌与娇妻王丽君同时忙，
丽君请的离婚律师与王宝强案中马蓉用的律师为同一人。知情人还透露，王丽君提前将家中财产转移，其中有马蓉的参与。可见马蓉在自己占领头条后一直也没有悬着，利用自己的熟练的套路帮闺蜜争夺财产，可谓是中国好闺蜜啊。生活中的小冉是谢娜口中的绝世好老婆，烹饪一流，至中考究，对朋友无微不至，懂得如何享受生活。仙剑奇侠传三令杨幂和刘诗诗成了好闺蜜，不过或许由于公司的关系，这对昔日的好姐妹落入生疏的尴尬境地。很多郑爽的粉丝表示，自己是因为郑爽而喜欢上了她的闺蜜阚清子，而且粉丝还发现，在郑爽与张翰分手之后，阚清子也取关了张翰。作为曾华倩闺中好友的刘嘉玲越俎代庖，夺走了梁朝伟，令曾华倩伤心欲绝，姐妹感情随之破裂。高圆圆与贾静雯在拍摄《倚天屠龙记》时相识，剧中的周芷若与赵敏因张无忌争得不可开交，戏外就是好姐妹，至今仍来往密切。郭富城不否认结婚传闻，要规划自己的人生大事。据台湾媒体3月26日报道，51岁天王郭富城程程与28岁内地女友方圆 Moker 相差23岁的恋情经传将修成正果，有网友称其下月将到香港参加表妹婚礼，新郎官就是程程。对此他经纪人小美回，这个规划在今年内发生的机会也有的，而且也都是时候了。郭富城在3月25日也亲对香港媒体透露，结婚是人生另一页，我一直有说要规划一下自己的人生大事，没否认计划结婚。据悉因为他妈妈年纪大了，希望早娶媳妇好抱金孙，所以程程与女友决定下半年结婚，但他婚礼希望低调进行，一切从简。